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四平大胖。降温了，兄弟们，现在是零下4度，现在是中午啊。今天全天零下了，哎呦我的天哪，嘎嘎冷啊！今天高低整点炖菜，吃点热乎的。这东北一到这时候，你不整点炖菜能行吗？什么大骨头炖酸菜了，冻豆腐炖大白菜了。今天咱们整点薛里红炖豆腐，走，买块豆腐去。还卖薛里红呢？啊，2块4的那个，9块04嘛。那个是我家自己种的。自己家种的啊？行啊，卖豆腐配薛里红挺好。来一个大豆腐。我来俩。好。哎呀，摄像头都上霜了。大豆腐买完了，5块钱2块，把帽子戴上了，太冷了。吃1块，剩1块冻冰柜里。明天炖点大白菜，搁点五花肉。走，回家整饭去。本来我今天就准备做个薛里红炖豆腐，你来高低加俩菜，还得是结巴。哎呀，我的天！我今天寻思吃点简单的。喂，啊，下点小葱花，来点十三香，一品鲜，来下入薛里红。加入生命的源泉，来点卤水大豆腐，来盖盖炖上。新疆大粒孜然，下入小嫩牛，来点孜然芝麻辣椒面，来少许盐，来点味精。淋入一品鲜，洋葱垫底儿，来锅叉子烤肉，下入麻椒，来点干辣椒，来上牛油酱，下入焯好水的小八爪，来上一品鲜。来放入洋葱加辣椒，放少许盐，麻辣小八爪，薛里红，哎呦，这家伙太像样了！这薛里红炖的，这小汤的颜色，嘎嘎奶白呀！今儿天冷，整俩热乎的。好，来吧，坐上吧。歪了，你这眼神儿这边歪。这眼瞅歪吗？看汤，再往这头点儿，还差点儿。啊，哎，我去，等等啊！哎，这回差不多了。这菜都不够硬，这必须还得来只小熏鸡儿。这盘子多少日没使了。这老紧实了，真的，这肉都拉丝儿。哎呦，我今儿菜太硬了，辣炒小鱿鱼，手撕小熏鸡儿，锅叉子烤肉，砂锅薛里红炖豆腐，再整点小鱼花生米儿，再配个酸甜小辣黄瓜，6个菜，开喝。今儿天真凉。这出去给我冻够呛，就买个大豆腐，穿少了。现在穿薄羽绒不行了，得穿那个稍微厚一点的了。来吧，先吃点菜吧。早上毛线饭鸡饭没吃。早上没吃饭呢啊？没有。你把这饭没有？正好啊。挺嫩的啊。就能解决这顿。香。太行了，你看。
嗯。哎，哎，来鸡腿儿，这小鸡儿就咱俩吃，下顿不好吃了。我不能讲了，那多长讲呀？咋样这肉？紧张。紧是吧？来吧。我最近健身呢，吃点鸡胸肉。健身你不练了？没时间啊，没有。学完了。我看今天薛丽红一点盐没搁呀。哎呦喂，鲜亮，真挺鲜亮。这菜搂点大米饭，或者喝点白的，真适合喝点白的喽。不影响。俩人能干去。咋的？我小姨爷不同意啊？干活呢还，推倒干活。来，我这有点凉，我先慢点摇。最近几点下班？今天11点。先出去喝酒，快点喝，快点回来。整挺好，现在。我姐他俩有时忙不过来。整挺好啊，这脆黄瓜。你不乐意吃鱿鱼吗？这家伙好啊，这家伙带籽的，这叫大米粒儿。你最近天天健身吗？天天练。咋了？5公里啊？昨天跑时间长。昨天跑了1个半小时。哎呦，好长时间啊！那行啊。对，广场。我是走几圈跑2圈，走几圈跑2圈，走的多，跑的少。那你看，也枫叶没了，你现在你可以走走，枫叶老漂亮了。我知道，你这是河套边吗？河套边是不错啊，真好。哎，来个豆腐，我尝尝。这个杯是几两？3两杯吧？有吗？差不多吧。差不多有。应该能有。1瓶倒3杯啊。差不多。2刀。哎呦，豆腐挺嫩的。我前头想炖豆腐来着，后来觉得炖豆腐不如大豆腐。这菜是不行，太行了，这菜吃完真冒汗啊！来，等会儿，干杯吧！你收一杯啊！你收我酒。得了，别提词儿了，干杯！来，朋友们，感谢大伙支持，明天见。